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好贝拉儿童巧手制作。今天我们要做彩泥巧克力豆饼干，非常美味哦。我们需要的是黑色彩泥、棕色彩泥，它制作非常简单。首先，我们用棕色彩泥做成小饼干，你喜欢做多少就做多少，越多越好。现在我们做巧克力豆，用黑色彩泥做成许多巧克力豆，把它放在饼干上。别忘了，它只是彩泥做的哦。我们将每块饼干上都放上巧克力豆。现在我们的饼干就全做完了。谢谢你收看好贝拉儿童巧手制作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录像，请给我们点一个赞，也请将你做好的手工照片发给我们。别忘了点击和收看我们其他的录像。下次再见。